来，有这个我们刚刚听到这个最新消息，其实我们也都还不知道到底哪一个讯息是为真的，因为呢同样来自陆方，但是央视已经宣布了，因为我们也都知道原本是到8月7号，就是今天的中午12点整，72小时就应该要过了。不过东部战线随即又释出了一个新的资讯，是不是即将对台还是要持续？当然我们也都知道，他们确实接下来这段期间甚至为期一个月要继续拉长演训，但本来大家觉得说是不是在渤海，是不是在哪里，对台还要持续中吗？尤其其实在今天上午他们视为是共军包围台湾的军演关键阶段，这个六日就是对陆攻击，攻击是来自于海军的部分。现在 我知道你看的是这个啦，这个就是东部战区的，他们是东部战区自己有自己的媒体发布中心，然后他们这个刚刚就是传的最新的消息，是他是说8月7号啦，是针对今天持续，那其实本来就已经在持续中啊，是他从8月6号延到8月7号，现在8月8号嘛，对不 对, 对，那今天他只是说这个，他说今天的动作叫联合火力对地打击和远距离空中打击能力。那这个东西我延续，那我今天要做这个，是你说是是不是要再延续八天九天？这个我目前我在字面上还看不出来，对，在字面上看不出来，但是大家今天都在讨论的是东部战区，也就是大家看到那个7块狗皮药膏。然后他现在紧接着黄海跟渤海又一个月，很肯定的，这叫无缝接轨，是完全无缝接轨。因为八月一路向他从4号来嘛，对，4号走了，3号走了，4号、5号、6号、7号，本来今天应该是结束的哦，那现在又编到8月8号。那黄海跟渤海是一路从8月6号接着，所以中间有一天半的交叉时间，就是东部战区暂缓，然后渤海战区的紧接，然后一次就一个月。对，他每次都有他的目的。我觉得哈，莎莎，你今天讲的开头，我觉得要密切注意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大家很多人都在说啊，中共现在怎么啦？一下又多一天，一下又加一天，是不是觉得不过瘾啊？不够苦呀？我跟你讲哈，总共在这边，然后陈教授在这边，他们都是军事战略的专家。你相信任何一个国家延长一天是随性所致吗？绝对不是。你不像，不要像你以为在演兵棋，你知道吗？你要像这个拉起来以后放下去，随心所致。要动一个军区，动一个战力，你知道那个是要多么的沙盘推演，如臂使指。他在展现几个东西啊。第一个，我说到做到。当大家都还在想说，大家还记得8月3号那一天，如果你去看所有大陆的相关媒体啊，几乎是炸锅的，大家觉得是国耻。然后那所有网民他形容的是我忍了一整个晚上，有人说哭了一整个晚上。第二天8月4号，狗皮药膏贴出来之后，开始真的开始射，整个你看看所有的舆论哈，他们是群情激愤的。他等于是把那个拉回来了，所以他第一天的动作是在跟自己国内讲，我说到做到。第二天以后的这些动作，他只是在跟美国讲，你不要以为我不敢动，而且还真动了。延期，我觉得延一天、延两天，他是延给所有附近的周围国家看，我现在的军力已经到了挥洒自如的地步。我要加一天就可以加一天，我要少一天我也可以少一天，要多要少都不是你想象这么简单。因为当过兵的都知道，光一个出操、集合、武器整备，那只要陆军哦，你看这几个地方，你告诉我是这么简单的吗？一拿就拿，一加就加。我莎莎你讲的没有错，今天这个开头重点非常的重要。他每加一天，我们应该更可怕的是他怎么有办法。你告诉我世界上有多少的军队可以如此像台湾，你有没有办法？我跟你讲，你这样光一例一休，像前几天抖音不是很流行一个，大家不知道有没有收到，然后两军对峙有没有，然后在空中，然后跟那个大陆的军机跟我们军机，然后解放军，然后我们警告了他一下嘛。但是请记得，如果你们要开打，一例一休要遵守，晚上7点以后请不要打，因为我们还要加班费。你懂我意思吗？这个好笑，这事情非常好笑，好像在讲我们这边的娃娃兵，我们这边的年轻人啊，常常一立一休不堪一击。但另外一种说法就是，你看他随时要动，他没有在任何休假或者是迟疑的。
我不晓得我们台湾军力有没有可能，可是大陆这么大的一个东部战区，他可以说要加就加，要减就减。是，我觉得是可怕。然后再来第二步，今天他在演练一个我突发状况我该怎么做。美国吼，跟你大红心呐，自己跟大家讲说，我到时候吼，我军队要回防，雷根号我要整个台湾海峡中线我要开过来，这是不是突发状况？如果这是已经战争中的突发状况，他马上可以编出一个为期一个月的黄海渤海战略演习，就是演给雷根号看的啊。那所以有些人也会认为说，美方释出这个雷根号，在接下来这段期间会走台湾海峡，这个消息是太早释出了吗？还是它就是刺激今天延长演训的最关键？大国博弈、大国军事绝对都不是那种突发随性而至的，后面的电话都不能打到爆了，打到多少通电话讲完之后才会去做这些动作。但是现在要观察的是，这个黄海渤海演习跟美国雷根号很显然是关系相关的，对不对？那到底美国跟中国在最近这一阵子是不是有断线的状况，还是依然保持热线？因为美中热线大家都知道的，拜登跟习近平才刚通完电话，对美中来讲不难啊，不难，不是像现在蔡英文跟中国反而是断线的。是，但是美中如果第一它是断线的，临时出来的这些展现了中国现在军力调度的灵活度。第二个，美中一断线，这就会有一个很危险的状况，叫误判。这么大一个战区，雷根号的航母跟山东舰，它有大区，然后大家在黄海、渤海狭路相逢，美国又必须要动这个动作，啊，不然他以前讲的那些话，都跟放屁一样，他必须要做。可他如果没做到呢？你觉得菲律宾、东盟这些会怎么看他？嗯，欸，你不是讲，不是一说只要有事，你一定会出来，结果你连海峡中线都过不了啊？是。要不要动？要动。那如果动了而断线，那万一擦枪走火怎么办？那如果彼此都讲好了，那美国是不是真的会通过？那以现在哈剑拔弩张的状况，美国如果通过台海中线，那他们的所谓的台湾，他们的网民老百姓不是又要炸锅了？所以我跟各位说哈，这件事情不会是玩一天、三天、八号，不是。我在想，未来已经是常态了啦。这只是第一次，而且他故意选四天、五天、五天，让台湾这7块狗皮膏药可以拉开来。来，有这个刚刚讲的，我们先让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央视的微博啊，他有特别提到嘛？你看，在10分钟前，他说只要一声令下，哦，还有先强调霸气，只要一声令下，我们一定是这个不辱使命。不负重托，请祖国和人民放心。然后也提到了东部战区继续啊，在这个台岛周边的联合演训。然后也就是看到大家看看这些照片啊，这些秀肌肉的画面，当然也一并的都释出了。如果会继续，请问你意外吗？我如果这7块狗皮膏药告诉你它要15天，你够意外吗？但是我觉得不会。因为大陆非常知道我们的能源只能有10天，他如果要一次干，我这次他就延长到15天，我看你台湾就挂了啦。光天然气30%，现在的电力是20%几，将近30%是靠天然气。中油现在还可以讲得很好听，我们现在还在运补当中。那你下一个谎言还能够维持多久？那如果大陆一次要解决，他已经在所谓的统一中，我在想。如果他现在的动作已经是围岛，然后统一中，他直接就给15天了，能源就来拼嘛。但是我在想，他会不会延期？我个人认为第一波应该不太会。我觉得他现在的方法比较像温水煮青蛙，我就慢慢的让你战心崩溃，资源匮乏，国际地位越来越缩减，然后把所有的问题台湾内陆化，是你不要给我进来。我觉得他是一点一滴在做，突然之间他要收回台湾，我觉得这一阵子不会有这种状况。是，经常这晚上啦睡不着觉啦，您很想要睡的时候身心放松啦，就会很需要这一瓶哦茶氨酸来调节情绪，同时还可以增强您的抗压能力。现在下定的话，记得打上我的这个折扣码 CTI717，若鱼帮你来打折。